我在普陀寺住了900多年，我就看了900多年的热闹，善男信女、达官显贵、穷苦百姓，什么样的人我都见过。翻来覆去就那么几出戏码，我连台词都快背下来了。所以这天早晨，我正翘着最舒服的那根枝条，一边吸晨露一边晒太阳的时候，连眼皮都懒得抬一下。嚯，这打扮有意思，上好的云锦，一件够普通人家吃3年，现在却破得不成样子。桃树，桃树，你什么时候能结果子呢？小兔崽子，我这花才开没几天，你就惦记上果子了，你倒是挺会未雨绸缪的。我好饿啊！撑到冬天吧，好歹还能让你吃上2个冻柿子。普陀寺的冻柿子挺甜的。桃树，桃树，你怎么还没结果呢？我给你松松土，浇浇水，等熟了给我留一个就行，我不挑。就这么说定了，不许反悔。停片。这人累，真的累，连自动都这么费智。呵呵，还是这样比较合适些。哥哥，羞羞脸，衣服都穿不好。那这怎么穿啊？我也穿不好，我第一次自己穿衣服。简儿，你自己吃，母亲无能，连累你了。我吃过了，莲儿姐姐给的馒头太好吃，我全吃完了，没给您留。世间的傻子还真多。桃树，桃树，你快点长大。就你也配？就是。你说，我还能撑到你结果子的时候吗？哎呀，真是对不住七皇子了。今天他又让人来砸我母亲的药罐了。那药本来就不好抓，我跑了3趟太医院才凑齐一副。信不过莲儿姐，莲儿姐，她偷偷帮我补上了。你说他们图什么呢？我一个什么都没有的人，也值得他费这个心思。你也在笑我是不是？也对，跟一棵树说这些，我是挺傻的。可我真的觉得你听得懂。我觉得你在我身边。我院里有位神仙，他一直陪着我。真是被欺负傻了。
了。着七皇子祝云锦即刻领兵前往南疆，清剿匪患。钦此。臣遵旨。姐，我院里那棵桃树，你帮我照看着。要是我回不来，等它结了果子，你就摘了吃。胡说什么？殿下，你一定能平平安安回来的。知道了，也就你还把我当殿下了。明天南疆是什么样子的？我能活着回来吗？我娘怎么办？还没有让这棵树结一次果子，还没有。不就是南疆吗？本座也看看热闹去。七殿下，您来晚了，这个月的饷办发完了，下月再来。哟，这不是七殿下吗？下官周德厚，听闻殿下要去南疆剿匪。殿下说笑了，粮草调度需分先后，怕是要等上10天半月。殿下先行便是。多谢周大人费心。没有粮草就没有粮草，路是人走出来的。朝廷的人不要进来。老长，我只是路过讨水，并无恶意。当初也是这般说辞，抢粮烧楼，伤我族人。你是朝廷探子。此事非我所为，我奉旨平匪，与征粮无关。不信我即刻便走。匪寨情况你们摸清多少？匪寨易守难攻，龙七手下全是亡命徒，截断官道2年，百姓苦不堪言。他们有何弱点？这不清楚，只知他们不常下山。就这些户量，朝廷没人了。那个小子面生得很，宰了他们一个不留。那小子的脑袋给我挂寨门！可惜了，投错了胎。什么东西？啊！我就救个人，900年道行说劈就劈。活了300年，跟凡人拼命，哼，还骂天，丢不丢人？汤姆，我还以为要变化肥了，好香。哟，900岁的老妖怪醒了，知道自己睡了多久吗？谁900岁？我才19。你再说一遍，你多大？19啊。不过，我怎么想不起来昨天吃的什么了？不对，我昨天吃什么来着？青瑶，你被天劫劈散了将近80%的灵核，我费了9牛2虎之力把你从魂飞魄散的边缘拉回来，
你知不知道自己丢了什么？道行，900年道行，说没就没。还有你大半的记忆，你记不记得我是谁？我们怎么认识的？你是唐吴，我好友海棠花精。其他的不太记得了。把药喝了，然后告诉我你还能记得什么。我记得我是普陀寺的桃花，记得有个小崽子饿得跟我要果子吃，记得我要回去，回哪儿来着？哼，烦死了，这算什么事？锦儿，你今日不是要去城外巡营吗？怎么还在家？巡营晚1个时辰去也不打紧，这树好些天没浇水了，叶子有点蔫。以前这个时候总有花瓣落下来砸我的头，现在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了？小模样长得倒是不错，撞了大爷连句道歉都没有。今天不给个说法，别想走。明明是你自己走过来撞我的啊！我站在这里没动，你自己撞上来的。哟，哪儿来的小白脸？大爷，我又关。京畿南营巡查，你们几个当街滋事，是想去吃几天官饭？你叫什么名字？青妖，青天的青，桃之夭夭的夭。你衣服怎么穿成这样？没人教过我，能穿上就不错了。你家住哪里？家里还有什么人？没家人。本来也有个好友，不过他不让我住他花圃了，说我踩他的花。跟我回去吧，我院子虽然简陋，但好歹有空房，正好我母亲也需要人做个伴。那你管饭吗？管饭，还管教你穿衣服。锦儿，这孩子是哪家的？怎么长得这样好看？瞧着比你小几岁。捡的。捡的？你怎么瘦了呀？是不是他没给你浇够水？回头我骂他。伯母好，我叫青妖，他说管我饭我才来的。青椒，你知道丝绸不能这么洗吗？我不知道啊，你也没说过。行了，不用抹了。刀上的豁口是男人的勋章，不丢人。你不生我气了？生。那你还帮我捂手？够不够？酒量差成这样还喝，真是小傻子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太子祝云环结党营私，祸乱朝纲，废除太子之位，贬为庶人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七皇子祝云锦德才兼备，忠孝双全，册立为皇太子，入主东宫，钦此。换大房子了，去不去？大房子有阳光吗？有，朝南的，院子里可以种很多桃树。那行，我要去。我想在这儿种一棵桃树。青霄，普陀寺被人围了，有人要焚书灭妖。青霄，你怎么了？祝云锦，我的桃树，救救我的桃树！什么桃树？别怕，我去救他。退马！集结东宫全部亲卫，急行军赶往普陀寺。我给你做了红烧肉。这是红烧肉？本来是，现在大概是炭烧肉。这不是七皇子府上养的吗？怎么一个人出来了？
你主子没跟着，长得真是比翠红楼的头红还标致几分。你再随便动用法术干涉凡人，下次可就不是丢满身道行这么简单了。韦照，你再碰他一下试试。祝云锦，你一个从六品的小官，也敢跟我叫板？太子殿下知道了，有你好果子吃。韦公子，鞭子是你的，嘴也是你的，回去禀告太子，把刚才的话一字不落的复述给他，就说我祝云锦在此恭候。带上，别再让人抢了。我不做巡查了，我要做大事，大到让所有人都不敢再欺负你，让全天下都不敢再动我院子里任何一个人。你肯定能做到的。谁敢动这棵树，先从我身上踏过去。七殿下，哦不，现在该叫太子殿下了。为了一个妖物，你连命都不要了？你可知道他是？我知道他是谁，我比你们任何人都清楚。他是普陀寺的桃花，是我院里那棵桃树，是我饿了的时候他说等蒸了果子就给我留一个的人，是我这辈子最重要的人。他是妖也好，是人也罢，对我来说没有任何不同。我看你怎么活！此妖受天道庇护，伤之必遭反噬。诸位不为自己着想，也该为身后之人想一想。周云锦，周云锦，周云锦，我说过，不会再让人抢你的东西，树也不行。够了，再这样下去，你会魂飞魄散的。派人查清楚，普陀寺的一草一木都不许任何人再靠近，再有煽动者，格杀勿论。很多年前，也是这样的声音。吾皇望向却一深水。他今天会不会来？今天可是他的大日子，当了皇帝肯定很忙。好恶心！当了皇帝也要来浇水啊？当皇帝了还瘦了？御膳房的饭不好吃？还行，没你做的好吃。我做的好吃吗？上次那个炭烧肉，你不说苦了？祝云锦，虽然你现在很厉害了，但是这最大的一个还是留给你。和你一样甜。祝云锦登基后的第一个年头，过得比当七皇子时还要热闹。热闹的不是朝堂，是那些永远写不完的弹劾折子。说他是妖的，谁亲眼看见他害人了？站出来，朕当场跟你对质。那就下一项，刘大人，你参京畿粮仓亏空的事，折子写的比这本厚3倍，怎么不见你催朕？今天又有人骂我了。
不用理他们，天天没点新花样，见不得别人好的老顽固。你自己没手吗？有，但你的比较甜。他们要我立后，那就立呗，皇帝不都要立后吗？你不立后，他们骂的可就是我，祸乱军心，妖孽误国。这话我在普陀寺听香客骂了900多年的狐狸精，没想到有朝一日轮到自己头上。那你愿意吗？你不是桃花精吗？那也差不多。青霄，我不会立别人为后，也不会纳妃，毕生只有你一个青霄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说那么大声干嘛？我又不聋。陛下春秋正盛，后宫空虚，无子无嗣，江山不稳，恳请陛下纳妃立后，以延国道。既然诸位这么有精力，南疆的粮草缺口就由诸位牵头募捐，月底之前给朕一个章程。我的旧伤都好了，还摸这么久。唐屋，你技术退步了。青瑶，你还记不记得我跟你说过，桃花是雌雄同株的？记得啊。怎么了？你有孕了，灵胎已结，大约3个月。从灵犀来看，是个女孩。你再说一遍。可我现在是男的。你是桃花，桃花不分男女。你修出人形的时候选了这个模样，不代表你的本体就没有结果子的本事。祝云锦知道了会疯的。我觉得他会很高兴。不，他肯定会疯的。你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没有。堂屋说我的本体底子好，灵胎很稳。你怎么不问问我愿不愿意？那你愿意吗？我说不愿意，你还来得及退货吗？都结果子了，还能塞回去不成？不能。堂堂一国之君跟一棵桃树有了孩子，这事要是传出去，你那帮老臣怕是要集体撞珠子。那我就把珠子全拆了。傻子。小心一点，慢一点。朱云锦，我这是残废了吗？傻子，你闺女给你踹疼了，哭什么呢？我没哭。我想吃城南的豆腐脑，多放辣椒。疼吗？你闺女太能折腾了，跟你一个德行。别害怕，我一直在。下次夜间巡诊，我坚决不去。海棠也要睡觉。公主年幼无母，恳请陛下立后，为公主寻养母庇护。朕已经有皇后，皇子已有，诸位不必多言。这江山朕会坐稳。陛下，陛下，万万不可！朕能。这下诸位可还有本要奏？爹爹，月亮像什么？像你父皇冷冰冰的脸。你这般行事会得罪所有人，他们会加倍针对我。我知道，可护不住你。这皇帝不当也罢。祝云锦，你说话越来越甜了，比我的桃花还甜。甜不甜？甜。当年小崽子盼着桃树结果，如今
他已经有属于他最甜的果子，我这棵老树也该安心了。胎位纯正，随灵力指引即可。这位公主灵犀纯净，恭喜了。还真是个果子。祝云锦，名字你来选吧。桃之夭夭，灼灼其华，便名华灼。祝华灼，华灼。他是帝王，事务繁忙，不必日日前来。你回来了。你身上都是朝堂的墨味。春天又来了，我最讨厌春天。我舅舅要回来了。就是你小时候提过在北疆带兵的那位唯一的舅舅？我就这么一个舅舅。他厉害吗？小时候被人欺负，他偷偷把欺负我的人拎去胡同教训了一顿。等他去告状的时候，就说是他自己摔的。你舅舅今年40了吧？这个故交是哪种故交？你别瞎想。我没瞎想，我就是觉得他特意把故交2字写的比正文小一圈，心虚的很明显。臣下敬之，叩见陛下。舅舅，你老了。陛下倒是长大了。昔日你才到臣腰间。就是他。多谢你多年悉心照拂云锦，舅舅太客气了，眼光不错。臣见意全然。夏时瑜叩见陛下。你长得好高啊！北疆的饭是不是比京城的好吃？北疆饭菜并不好吃，风沙大，肉食粗硬，只是挨饿方能长个子。那你下次给我带点儿，我也想长得和你一样高。你吃桃子便能长高，不用吃北疆的饭菜。你怎么知道我吃桃子就能长高？我猜的。桃之夭夭，灼灼其华。你的名字本就是桃花桃树，皆挺拔繁盛之意。爹爹，他知道我名字的意思。那北疆好玩吗？你11岁就会骑马射箭，那你教教我好不好？我要拜师。明日卯时，我在御花园教你骑马，只是需要早起。卯时就卯时，我一定准时到的。咱闺女这风风火的脾气到底随谁？随你，我可从来不拍桌子闹脾气。我说的没错吧？这2位的指尖都快把酒盏磨出包浆了。
别闹，孩子还在不远处。双腿轻贴马腹，握伤力度放缓，切勿紧绷。手再往前1寸，这般转弯不会勒痛马匹。你是不是在紧张？你心跳好快呀！马匹跑得太快，我有些气喘罢了。这棵桃树果子最甜，那根枝丫能荡秋千，石头下还藏着小刺猬呢。我就在这里长大，以后我带你慢慢熟悉所有地方。剩下的带回去，给爹爹和父皇也尝尝北疆的甜味。看来以后得多从北疆带些好物回来。你这闺女和我当年的小树苗一样，长得太快了。她是人，又不是树苗，别乱类比。都一样，反正都是你的主。这孩子心性谋略比你当年强太多，他比我幸运，这一生与人皆良善。青霄，下辈子你还要来寻我，这一生我们还没过够。你以前煮的桃花粥，我试着煮了，又糊了，你也不来指点指点。我知道，我也没和你过够。你父皇走的那年，爹爹答应过他，下辈子还去找他。我等了这么多年，现在该去赴约了。你父皇那个人脾气又臭又硬，等结了会不高兴的。父皇才不会，爹爹你什么时候回来？什么时候回来不好说，但你放心，爹爹不跑远的。你要是想我了，就看桃花，春天开的花是我，结的果子也是我。你吃桃子的样子，我在哪儿都认得。爹爹去找父皇，他们会遇见的，一定会的。方远志，你又爬树！爹，喜鹊在咱家树上搭窝，就是咱家的鸟。我这是巡视，不是爬树。去，把大小姐叫来。老天爷给我一儿一女，一个来报恩的，一个来报仇的。报恩的走了，报仇的还挂在树上。3个条件：第一，写完今日大字；第二，不许再把蚯蚓放进先生砚坛；第三，行，都行。姐，你快救我下来！我要开始写了。你这个永字为什么有8条腿？这叫创意。先生的字太死板，我这是探索书法新境界。哎呦，你这是侮辱性！得夫妄言之人，而与之言哉？
以二重尽为所吞，余年幼，方出神。哎，好好好。你一个男孩子，怎么这么喜欢桃花？不知道，就是喜欢，看着高兴，闻着舒服。方远之，你作弊！这叫战术。孙子兵法有云：出其不意，攻其不备。你们之前泼我，怎么不说作弊？哎，你们看，我就说这水怎么黏糊糊的。好，你们没良心的，等等我！谁让你用蜂蜜水滋我们？自求多福吧，方远之！我错了，我再也不用蜂蜜水滋人了。完了，我方圆之一世英名，今天怕是要喂蚊子了。有人吗？不对，有神仙吗？多谢神仙救命之恩，仙尊名讳为何？我让爹给你修庙供奉。方远之，方远之，你跑哪儿去了？我们还以为你被野蜂蛰成猪头了。你们不会信的，这林子里有桃花神仙，他救了我。你肯定被疯子蛰傻了，一片花瓣而已，还神仙？是真的，就是这片花瓣救了我。我方用智从不骗人，骗你们我下辈子变猪。惊扰了谁家满地的月光，城外枯瘦的吹去哪儿了？溪边玩水，被风追，迷路了。明天把《论语》抄3遍，不，5遍。又捡花瓣，书都夹满了。先生看见又要训你。姐，你说我上辈子会不会是一棵桃树？你是不是中暑烧糊涂了？我没有，我今天遇到毒蛇，是桃花瓣救了我，那花香特别熟悉。算了，你不懂。行，你的桃花仙，下次见面我替你谢谢人家。下次见面，我一定要拜桃花仙人为师。先把5遍《论语》抄完，再说拜师的事儿。桃之夭夭，灼灼其华；之子于归，宜其室家。桃之夭夭，以后我要是有了孩子，名字里一定要有桃。啊！我那是让着你呢。你打算在树上蹲到什么时候？你怎么找到我的？我不是故意的。你在他身上留了一片本命桃花变，那股灵气浓得我在普陀寺都能闻到。你当我的道行也被雷劈了？既然找到了，
为什么不认他？你看他现在多好，有爹有娘，有姐姐护着，每天最大的烦恼就是怎么逃掉第二天的背书。他叫方远志，不叫祝云锦。他上辈子扛了一辈子，扛到头发白了，扛到走的那天还在跟我说没跟我过够。汤武，你说我怎么忍心把一个10岁孩子的快活日子从他手里夺走？他上辈子在破院子里跟一棵桃树说了10年的话，这辈子才11岁，已经往书里加了不知道多少片桃花瓣了。他的书房里挂着桃花图，砚台是桃形的，吃桃子从来不吐壶。你当这些是巧合？更何况，谁说你非得让他想起来？你就不能先当个邻居家的哥哥，偶尔给他摘个桃子，教他认认路、赶赶蛇，这种事你不是挺擅长的吗？我怕吓到他。你可是桃花精，不是老虎精。你闭嘴！这玉料可不是寻常东西，谁送的？不知道，但我总觉得好像在哪里见过他。姐，好不好看？男孩子带什么簪子？方远志，你头上插的是什么？桃花簪。我知道是你，桃花仙人，你又救我了。你到底长什么样啊？让我看一眼行不行？看什么呢？姐，我昨晚梦见桃花了，满树满树的桃花，还有一个人站在树下，看不清脸，但我就是觉得他在等我。先把药喝了，桃花什么的等春天再说。远志，你这书上画这么多桃花，是喜欢桃花吗？他不是喜欢桃花，他是跟桃花有仇。从小到大，但凡跟桃沾边的东西，他都要往家里捡，房间都被他塞满了。我祖上有一位长辈，年轻时游历四方，偶然到过一处偏僻之地，那里3000里桃花终年不谢，山中人居士隔绝，通晓法术，寿命鞭长，寻常人不得见山门。后来那瓣桃花找不到了，这故事只留传闻，可能有些地方大概只存在于故事里。儿子出门游历一番，勿念，如期归乡。姐，我去找那座桃山了，不管找不找得到，我都会回来。青瑶，不好意思，我好像要渡劫了，900年的那一种。闭嘴，调戏。
我记得200年前我渡劫时，你说了一句：“海棠花嘛，皮实，劈不死。”然后翻了个身继续晒太阳。这次怎么肯管我了？那能一样吗？那次是小劫，这次是大劫。我还以为你终于看到我的心意了呢。行了，去找你家那个小崽子吧。这次幸亏有你，虽然你这桃树大概也不在乎，再不走你家小崽子就被人拐跑了。桃花神仙，你怎么才来啊？我差点就被山匪剁成肉酱了。你是睡着了，还是迷路了？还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松一松，我不走。哼，我才不信！你哪一次不是救完就跑，影子都没见着，招呼也不打一个。你就这么跑出来，你家里人怎么办？我留了信，我爹娘我姐都知道我不是离家出走。乖乖，这得结多少桃子啊！漫山深处仙桃族永不凋零。这里的人是不是都不用吃饭，光闻花香就能饱？那是蝴蝶。那你吃什么？桃子。当我没问。哥，本命桃花片，你给了一个凡人。900年的道行说给就给，还和凡人有了孩子。仙桃族祖训，你是半点都没放在心上。祖训不可破，仙规不可违。你眼里到底还有没有我这个族长兄长？哥，我没有。不，我有。我的天，这骂人逻辑层层递进，条理也太清晰了。这要是去我家当先生，我家所有媳氏都得失忆。那是谁啊？你哥？也太凶了吧！骂人的词汇量比我爹还丰富。而且，你哥说你和凡人有了孩子，是真的吗？他是仙桃族族长，清绝，是对我最严，也是最疼我的人。没事的，骂完就翻篇了。他900多年，我习惯了。那他说的本命桃花瓣是不是这个？这下你不能再甩掉我了，这是你的本命，我可一直贴身带着呢。你留着吧，送出去的桃花，泼出去的水，既然给你了，就是你的东西。你说的，那我要一辈子都带着，下辈子、下下辈子我都带着。我连《论语》都没背全，
这些修行典籍字字认识，连起来就看不懂，脑袋都要炸了，真的是。方远之，你方才那几件劈的还不如门口那棵歪脖子桃树。今天的柴你来劈，人劈的柴烧的比较旺。是，族长。族长近日连贴身配件都交由你磨了，说你挑水练出的手劲儿，不用白不用。族长，那可是嫡系子弟才能修习的秘传剑谱。给他。真的是剑谱！哎，你再转我就吐在你身上！这一式破风入桃枝，衔接还算顺畅，你的剑终于不在自己手上了。等我再突破一成境界，我就要说取清宵。方远志，要是想做梦，我可以成全你。下个月的柴劈完了吗？劈完就能取吗？你们仙桃族取清幽有什么规矩？要挑多少担水，劈多少捆柴？我提前攒着。我不想下个10年，到时候是来寻找我一走开喽！别这么想，还真是我在。秦晓，下辈子你还要来寻我，这一生我们还没过够。思念却在墨色里泛黄。你，清宵，真的是你，你来寻我了，你真的来寻我了，我好想你。清宵，我上辈子就不想和你分开，这辈子我还浪费了这么多年，所以到底什么时候成婚？等你哭完再说，你哭成这样怎么成婚？拜堂的时候对着满院子冰姑打哭嗝吗？那不是让他们都乐疯了？我可以边哭边拜堂，我不介意。我介意。你这是什么刻字？谁家用专属这种词的？人间春秋数十载，华卓独坐别宫，岁岁等候故人归。华卓，你在家里等我，来世我来寻你，好不好？好。爹爹，父皇，我没有去寻他的本事，我夹在凡人与仙徒中间，只能在这里等。不知过了多少春秋，他怎么还不来啊？华卓，我跟你保证，等我学成本事，一定帮你找回夏时雨，先削他一顿，看他还能不能认路了。你上辈子让人久等了，要不要先揍自己一顿？所以这辈子我一刻都不敢耽误。时雨，我今日见到爹爹和父皇了，你记得回来，我会一直等你。长本事了啊，方元志，你还知道回来？进来吧。姐，这就是我当年跟你说的桃花神仙。你这辈子总算做成了一件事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元志，你过得好不好？
啊，娘可想你了呀。远志，爹不问你在外经历什么，只要你过得好就够了。爹，我过得特别好，我还找到了对我极好的人。那你就好好对人家，别像你小时候养兔子，3天就忘了喂。爹，那是我5岁的事儿，咱能不能不提了？上辈子我送走很多人，唯独想去追这辈子的你。你放心，待你爹娘姐姐转世，我再陪你一同寻。未能在父母身前尽孝，也未能陪着姐姐变老，我很内疚，但我不后悔，因为你是我的命。变故发生在方远志修为突破第4重的那年秋天，藤族以黑木藤为图腾，与仙桃族争夺杜朔山灵脉数百年，两族脆弱的平衡被新任藤族族长彻底打破。方远志，还好，你没事。青妖，说好了这辈子护你周全，少一天都不行。停下来，你要散了！别怕，我散不了。唐虞说我的命硬，900年的桃树根还扎在普陀寺呢。你等我回来，别哭，这次换你等我。窗外枯瘦的垂柳换了妆，我循着笛声走。汤姆，歇会儿吧。不累，那你也喝一口。你脸色比躺着的那个还差。这一笔宣纸怎么弹？你可知错？知错？我太弱了，我连护住他都做不到。起来吧，起来吧。伤好了继续练，这次我亲自教你。小兔崽子，你丑了。青霄，你吓死我了。起来吧，成亲的日子定了吗？往后别再让他受伤，否则……你一个连书都背不好的人，还会改婚服？别把袖子缝在领子上了。我方远志这双手，砍柴、挑水、拿刀都行，缝个衣服还能难倒我？折腾了半宿，不好看也得穿。好看，你的品味就没变过，要不然怎么会找到这么好看的我？我900多年前就是在这里修出灵石的。第一缕神枝刚开的时候，满山的桃花也是这样铺天盖地的开着，好像整个春天都在等我睁眼。那我得去给那棵树磕3个头，谢谢他把你生得这么好看。那不是生我的树，那是我自己长出来的枝。那我就给你磕3个头，谢谢你自己长这么好看。哥，谢谢你守护青妖，也谢谢你成全我们。以后我一定会护好青妖。好，记得你答应过我的。我循着笛声